有谁吗？欢迎收看《艾尔丽日韩音乐风》，我是陈亦儒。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，有一句俗话说得好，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，所以现在有很多人从 Rain 开始就有唱了坏男人，有没有？还有人唱 Bad Man 是谁 ？BAP 不是蝙蝠侠，是 Bad Man 很坏的男人 BAP。还有 Teen Top 有唱了一个不要擦香水是什么意思？叫女生不要擦香水，不然我身上会有香水味，回去会被老婆女朋友俩包的感觉，是这样的意思吗？好的，今天的日韩搞什么就要讲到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，到底怎么样的坏男人女人会喜欢呢？有怎么样的理由跟原因呢？我们马上来看看 Post 9。 刚才这么多歌坛后起之辈，绝对不能不提这位韩流天王。当年 Rain 就是靠着《坏男人》这首歌打响知名度。MV 中，我们的雨神饰演一个为爱逃狱的罪犯，最后还是被警方抓住击毙。一幕幕过往的美好时光浮现眼前，他的罪就是太爱女主角了，所以不想让她受伤。这么悲情的坏男人，是不是让人感到万分心疼呢？ 운 여자